你不知道的特斯拉空调隐藏功能。想要关闭空调，你是不是点进空调面板，再点关闭键？还有更快捷的办法。小课堂开始啦！只要在温度数字上面长按2秒，它就关了。调节空调温度也不用手指去点数字两边很小的箭头，把手指停留在温度数字上，左右滑动就可以调整温度了。音量也是一样，左右滑动。你学会了吗？下课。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比心。